8月12日晚，天津塘沽一危险品仓库发生连续爆炸。此后，娱乐圈众明星纷纷行动起来，祈福捐款，传递爱心。Tfboys 8月15日于万事达中心举办的出道2周年粉丝见面会顺利落幕。在见面会举行过程中，王俊凯、王源、易烊千玺三人决定向812天津塘沽危险品仓库爆炸事故中遇难同胞捐款30万元人民币，以尽绵薄。还翻唱了多首大家耳熟能详的华语金曲，他们大多都以 solo 的形式呈现，带来不一样的风采。